来到请问康健，回答你关心的健康大小事。我是康健杂志的一德，今天要来谈的呢，就是打呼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很多人都会觉得，打呼好像是睡得好，但是其实可能是身体的警讯哦。严重的话，甚至可能会导致猝死。所以呢，我们就要邀请刘彬医师来帮我们讲解。欢迎刘医师。Hello， 一德好，大家好，我刘医师。刘医师想要问一下，打呼到底和睡眠呼吸中止症有什么关系啊？常常有很多的夫妻，譬如最多是先生被太太请来，因为打呼吵得要死，太太没办法睡觉。在美国，他们以前有一个叫做分房睡症候群，停经后的妇女也是容易发生哈。打呼之后吵的另外一个配偶就觉得好吵，没办法睡觉，就分房睡。那甚至另外一边配偶他因为被吵到，他会忧郁症，隔天精神会非常差哈。打呼很大的问题就是如果有合并刚刚一德讲的睡眠呼吸中止，那睡眠呼吸中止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呢，你虽然是打呼，可是你的呼吸偶尔会停10秒以上，每1个小时有5次以上，你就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睡眠呼吸中止症来讲，事实上我们有分所谓轻度、中度、重度。如果你的每个小时的呼吸中止的次数是5次到15次叫轻度，但是如果大于30次以上叫重度哈。如果你打呼来讲哈，你可能有80%的机会有合并呼吸中止症。如果现在有合并呼吸中止症，如果你又不小心你是中度到重度呼吸中止症，这个对健康的危害非常大。呼吸中止症的朋友来讲，常常在中止时间，比如15秒、20秒不呼吸，他的氧气一直掉了之后呢，你的心脏会怎么样？感受到缺氧，心跳会加速。白天起来很累，精神不好，因为他晚上都在缺氧。好，那提到这种缺氧，我们最近比较红的一个话题叫做快乐缺氧。对。如果假设你感染到新冠的肺炎，你可能会造成快乐缺氧，氧气可能94啊、93，你可能要送医了。好。可是，在呼吸中止症的朋友，常常氧气会掉到90以下，很可怕。所以，呼吸中止症是一定要特别注意。研究发现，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你不去管它，长时间它会增加冠状动脉心脏病、脑中风、失智，跟一些癌症的机会这样都有关系。那有没有什么就是帮助我们判断自己或是另一半就是有没有呼吸中止症的方法？早上起来，你明明睡得很饱了，起来还是会头痛痛、晕晕的，然后呢，睡你之后让他觉得很累，奇怪，睡了9个小时还是好累哈，白天就容易还是上班上课。容易打瞌睡，好，那因为你一是呼吸中止，你的这个缺氧情况严重，有的时候会口干啊，甚至口臭，好，口气不好，有时候这肩颈啊酸痛、落枕都有可能。因为晚上睡不好，白天怎么脾气会好？很易怒、焦躁，反应记忆会变差。如果假设是晚上可以看到好，当然打呼、磨牙，枕边人跟你讲说鼾声好大声，真的确实有可能哈。当然一直鼾声这个不断，而且呢自己会呛到，这个什么情况？比如说你打呼这样。这个可能就有呼吸中止，好，这个浅眠啊、多梦，然后就是突然会惊醒，因为你缺氧，缺氧到之后呢，你会为了呼吸氧气，好啊，突然就是醒来，好。当然，另外就是睡眠麻痹，有人他睡了一半呢，好像意识清醒，可是要动这个腿也动不动，就睡眠麻痹，哈，胃食道逆流或者说频尿，很多人频尿我们查到原因之后，原来他是呼吸中止症，当改善之后，频尿就改善了，好，所以这都是有可能。呼吸中止症的症状要小心看看啊，要可能检测看看有没有这个问题啦。那另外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好嗜睡分数。第一个问题，坐着看书的时候呢，你从来不会想睡觉就0分，偶尔会想睡觉打1分，很可能就是个2分。如果经常坐着看书，会想打瞌睡，那就打3分。你看还有看电视的时候啦，好，或者坐着在这些公共场所啦，坐个一个小时的车子，躺下睡觉的这个时间，这个最夸张哈。有一个病人在我面前，因为他很胖，130公斤来跟我谈到一半的时候，他就我说王先生刘医师这样子哈。很严重啊，这是夸张。那我光看体就是了哈。这个吃完饭静坐的时候，另外在这个车子啊停顿，这个常常大家有看到一些新闻，包括驾驶司机开了一半就是睡觉了，这种 case 非常危险，尤其是开大众交通工具的哈，开 bus 或开一些大卡车，常常因为这个样子呢，就撞到前面的，产生交通意外。如果你要加起来总和分数超过10分，那可能要去看看医生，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了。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哪些人算是高危险群呢？第一个哈，你肥胖，或者我们脖子人看起来脖子比较短，脖子越短越肥胖，它这个呼吸道会容易阻塞。当然还有其他的问题，第一个
长期鼻塞，我鼻子呢鼻孔呼吸进去，好，这个是有这个鼻甲叫下鼻甲。如果这个肉呢肥厚来讲，因为鼻子会呼吸不顺，很多过敏性鼻炎的他就会这样子，好，他说奇怪，我平常没有过敏的时候好好的，可是当我过敏严重的时候，晚上就呼吸不顺，就打呼了哈，因为你塞住了嘛，你这个人嘴巴就打开呼吸。空气从口腔进去，震动软腭哈。还有这个鼻中隔，好，中间这个骨头，有的时候病人是下鼻甲肥厚，鼻中的弯曲，确定是这个问题，那可能做个手术，也许他的呼吸顺了，打呼会改善非常多哈。那再来这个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小朋友最容易发生的2个问题，这个叫腺样增殖体，就是在这个鼻腔最后面这个地方，这个叫做腺样体。那一般的小朋友来讲，有时候2岁、3岁的时候，它会变很大，那就会产生小朋友打呼。另外就是我嘴巴打开之后有个叫扁桃腺，我们常讲扁桃体啦、扁桃腺发炎，就这个地方。那如果小朋友是因为这2个地方阻塞造成打呼，那可能有些医生会透过一些小手术把它处理掉之后，呼吸的顺畅很多。鼻腔里面有鼻息肉也是有可能，好，所以这个鼻腔来讲是我们特别考虑第一个原因。好，喉咙有没有关系？有，就这样讲。好，我们看这个地方，我们嘴巴打开都有这个叫做悬雍垂，震动打呼的声音来讲，好，从这地方。有可能从舌根，如果你在扁桃腺这地方，或者这个叫悬雍垂很长，或者软腭很厚。当然，我们讲比较肥胖的朋友，也会因为这地方的组织非常厚，所以呼吸的时候会不顺，它会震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舌头比较大，舌根比较厚啊，所以这个地方来讲，也会造成睡觉的时候，它的舌根会往后塞到这个后面，以至于你睡觉的时候，它会呼吸不顺。导致打呼或者是这个呼吸中止哈。当然，我刚才第一个讲说，就肥胖的这个咽喉地方，它的这个脂肪组织会比较厚，真的会增加打呼的机会。另外，下巴比较后缩哈，这个下巴后缩之后呢，会带动舌根会往后掉，就更容易塞住哈。那脸部比较扁平，包括上颚、下颚齿列有点发育不是很好的朋友，他在这里边咽喉的构造地方导致解剖上的狭窄，所以睡觉的时候呢就呼吸不顺，那就会打呼哈。所以打呼来讲，其实大概就这个地方的产生声音，当它阻塞到气吸不下去的时候，你的缺氧产生就叫呼吸中止症。所以如果就是有这些构造比较异常的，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这个高危险群这样子，自己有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该怎么办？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或是解决吗？但第一个就是，如果像刚我提到比较严重的话，你还是先去看医生。好，看看有没有呼吸中止症，严不严重，到什么程度。那在医院来讲，都有叫睡眠医学检查的中心啊。那现在很多诊所也都有这个叫睡眠的检测的仪器，居家型的可以带回家检查。第二个来讲的话，就是说，如果真的是你有呼吸中止，几个重点。第一个，我们认为就是减重很重要啊，因为我们刚提到很多事情的时候，如果假设这个脂肪组织多的时候，这个咽喉的地方。旁边颈部的它里面脂肪的经络会比较多哈，导致我在咽喉肌肉收缩会比较没有力，所以会睡觉会容易卡住。过去做过研究，就是说体重减轻10%，你的呼吸中止症会改善非常大。第二个来讲，就是我刚提的很多东西跟这个舌头有关，所以睡觉侧睡会比较好。我仰睡它，因为睡觉它就往后面塞住，可是当我侧睡的时候呢，我的舌头会偏一边。偏一边之后呢，后面的空气比较顺，所以这个侧睡是一个方法。在日本他们有一个研究蛮好玩的，你去买那个长抱枕，长抱枕睡觉的时候呢，你的手呢或脚就跨上去，你有一个支撑的一个长抱枕在的时候确实你的姿势维持侧睡是很方便的。晚上的睡眠的打呼会从原来80-90%。因为用长抱枕的使用侧睡会降低50%以上。有人在跟刁钻，刘医师，那左侧睡好还是右侧睡好？基本上都好。所以如果是自己或是另一半有打呼睡不好的困扰的话呢，可以先自我检测看看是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说可以去到睡眠中心做一些检测，可以参考刘医师刚刚分享的这些方法，就是改善自己打呼的这个状况。那非常感谢刘医师的分享，也欢迎大家呢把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看到实用的健康资讯，也要记得点赞康健杂志的粉丝专页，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健康养生知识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如果以男生来讲，我们吞这个有个喉结，吞口水这个喉结下面这2边叫甲状腺，女生大概这个位置。好，那太上面太旁边都不是甲状腺。